千万不要喝太醉，否则你可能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这俩小伙宿醉醒来，发现自己差点被海水淹死，起身一看，旁边还有一位躺尸的女人。Hey, wake up! Hey, wake! 探员来到现场，确定女人已经死亡，死因是颈部骨折，死者年龄20出头，应该是刚毕业来海边度假的大学生。沙滩上没有拖拽痕迹，说明这里就是案发现场。沙滩脚印凌乱繁多，附近还有一滩汽车机油，昨晚这里肯定在举办派对。经过搜查，探员挖到死者身份证，她叫小美，是个外地大学生。法医检查发现，小美大腿根部有牙齿咬痕，凶手很可能还侵犯了她。法医果然在小美下体找到了小蝌蚪，但下体的损伤显示，小美既没有反抗，也没有迎合，而且损伤处没有任何血迹，说明凶手是在小美死后侵犯了她。这是何等的变态行为！通过小蝌蚪残留的 DNA， 探员搜索到一位有侵犯前科的男人，他叫阿杰，就住在犯罪现场的海滩附近。老何找到阿杰，他现在开了一家传媒公司，专门拍摄贩卖女性的大尺度视频。面对小美体内的 DNA 证据，阿杰解释，现在是毕业季，沙滩上每晚都躺着喝醉酒的女孩子，他以为小美也是其中之一，便趁机侵犯了她。他根本不知道小美死了，更没有杀害她。法医提取了阿杰牙印，并与小美的大腿牙印进行对比，结果显示不吻合。阿杰确实没有杀害小美，但他依旧以侮辱尸体罪被逮捕。另一边，探员在案件库中进行关键词搜索，发现了另外3起大腿有咬伤，死因是颈部骨折，发生在海滩边的谋杀案。他们与小美案件如出一辙，凶手肯定是个连环杀手。与此同时，老何接到报案，又有一位女孩在沙滩上被咬了，但幸运的是，她并未遇害。老何来到海滩派对，被咬的女人叫艾米，她表示自己当时喝多了，于是去到海边吹吹风，结果酒精上头晕倒过去，然后她做梦梦到鲨鱼在撕咬她，结果一睁眼是一个男人在咬她大腿，她当即大喊大叫，吓跑了男人。只可惜天色太暗，看不清男人的脸。老何发现艾米肚子上也有牙印，这与凶手以往的作案方式不一致。艾米解释，那是在派对上玩游戏时留下的，她把酒水倒在身上供男孩子们吮吸，应该是某个男生太激动咬了她一口。凶手的牙印在艾米大腿隐隐作痛，但崭新的咬痕会因为淤血肿胀，与凶手真实的牙印不相符。只有等咬痕消肿，探员才能提取牙印进行对比。这时探员在沙滩上找到一块相机存储条，里面应该存储了派对录像，或许是凶手仓皇逃窜时掉落的。检查发现，录像拍摄的主角正是艾米，但拍摄角度和阿杰的大尺度视频很相似，看来艾米是阿杰的女演员之一。但技术员发现录像有掩盖痕迹，经过修复，发现被掩盖的录像里主角是小美。视频里阿杰正在邀请小美参加拍摄，但小美拒绝了。小美眼睛从未直视过镜头，说明这段视频是偷拍的。摄影师同时接触过2位受害者，他或许就是凶手。老何仔细观察录像，发现摄影师擦拭过镜头，经过技术处理，探员获得了摄影师指纹，并确定其属于阿杰传媒公司的摄影师。调查发现，摄影师的汽车在过去4起命案中都出现过，如果他的牙印也与死者的咬痕吻合，便可以确定他是凶手。但对比发现，摄影师与小美大腿牙印不符。法医表示，死人的皮肤印痕会消退，死亡时间越长就越不清楚，看来是时候去提取艾米腿上的牙印了。艾米的咬痕已经消肿，牙印形状清晰可见。对比发现，艾米咬痕和摄影师牙印高度吻合，唯一的不同之处在于艾米的咬痕少了2颗牙印。老何认为摄影师应该是带了2颗假牙，他杀人作案时将假牙卸下，在死者大腿留下不完整的牙印，而被调查取证时又戴上假牙，让警方误以为牙印不匹配，以此逃脱罪责。这也是他连环作案而没有被捕的原因。摄影师矢口否认，老何拿出镊子轻轻一挑，2颗假牙瞬间脱落，证据确凿，摄影师就是连环杀人凶手，他将为自己犯下的所有罪孽付出代价。案件至此，真相大白。